好，我是宁官，健康好生活有 YouTube 的官方频道喽，大家记得要赶快按订阅哦。那接下来谭敦慈老师就要来分享哦，这个牛蒡的健康料理。老师会把牛蒡简单入菜嘛？对，好，那老师今天搭配的其实是这个烧鸡，可是我看一下老师的牛蒡，你简单把它切薄片。对，然后呢要记得泡醋水，要不然它一下就全黑掉了。好，老师现在因为热锅热油放下去鸡肉，这个鸡肉有腌制吗？没有，就是把它就是去皮去油而已。好，那老师你买的牛蒡，因为跟现代人一样啊，常常一买就是一根嘛，哈。那你小家庭切这么小一片，剩下的你怎么保存？剩下的你就不要削它了，就直接放冰箱。好，假设是这样一段，你可能只吃一段，那另外2段你就把它放冰箱，对，冷藏保存。对，然后呢，你下一次你就可以再拿一些出来。好。但是如果因为削这个也很麻烦，你也可以就是一次削好，然后就放保鲜盒泡在水里面，然后你要多少拿多少。好，然后为了料理的这个跟那个食物比较诱人美观，因为有的时候它因为矿物质很丰富，对，它如果把它切片假设你没有泡醋水，它其实很快变黑啦，真的，变黑也是可以吃，就比较丑啦。但你可以再泡一点水，它比较没有那么黑。好，那你的所谓醋水就是水，然后加少量的白醋，是不是？对，透明的醋。好，透明的少量的白醋，然后它就维持了一片一片。对。那牛蒡有一个好处是，它其实入菜或者入汤，它会有天然的甜度。对。它有那种天然菊糖，可是不是那个加工的糖类。对。所以它带着蔬菜的鲜甜。对。但我今天不是煮汤，如果说煮汤，有时候我会买牛蒡干。因为这样子你会很简单。牛蒡姐的蛋姐是这样的干这样的片吗？有时候我去买那种就是可以当零食吃的那一种，然后呢就是把它加在汤里面，然后它的天然的甜度就贡献进去。对，我觉得那样，因为它干燥过吃起来的风味还蛮特别的。好，那他讲的牛蒡干是另外一种。果干已经做成零食，对不对？对。其实台湾现在有很多人不是只有水果做果干，我看过，比如说大蒜，做成蒜片零食。对。你讲的是牛蒡做成那个牛蒡片零食。对，那你就可以平常可以拿起来这样吃的。好，然后我们企划今天准备的这个是有些人泡茶，对，炖鸡汤，它一样还原，因为它还是一个干的概念嘛，它一样还原它的那个风味嘛。好。那所以这个都是大家可以这个搭配应用。那老师这个时候就让牛蒡跟着一起拌炒，然后我们就加一点水，因为牛蒡需要煮一下下，鸡也需要煮一下下。然后我们这时候把那个红萝卜一起进去，因为我觉得红萝卜软烂一点比较好吃。好，然后老师还搭配一点点简单的这个豆荚。对，那这个同时间呢，谭老师的鸡肉烧好了，我们呢加一点这个豌豆荚。好，豆荚因为熟得快，所以我们最后才入锅来烧。然后我们的调味呢，其实很简单，就加一点清酒，然后味淋，因为这是有点日式风味。然后呢，就是酱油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日式3杯，对，就是对日式的3杯，对，一点酱油，一点味淋，一点清酒，对。然后最后呢，我们就撒上一些白芝麻，我们等它开再撒白芝麻就可以了。那所以其实这个菜是清爽的，家常可以吃，带便当也维持它的那个风味跟原型嘛。对，其实我就是便当的时候，我就会把绿色豆荚换掉。你会换什么？其实我就会换一些像那个笋类的东西。我懂你意思。对，就是它加热或者它变凉之后，它更不会变形的。对，好。所以如果你要做便当菜，你的那个豆荚换成笋类的，把它切片切丝，然后也是一个家常菜跟便当菜了。对，好，那我们就来试吃哦。我觉得我最佩服谭老师说第一个问题是他非常掌握健康的原则啦，他煮的菜一定是，蔬菜大于鸡肉了当然你可以把鸡肉煮得那么嫩也不容易啦，那
其实大家在这种很简单的烹调的日常家庭小菜里面，把握住健康原则，这才是健康的基础啦。你做这个顾不了，你再吃别的东西，再吃任何保健品，我觉得都没有意义啦。那我要分享一个失败的案例哦，因为医生不是每个病人都会治疗成功。我有一个病人，他家里有2个洗肾病人，他爸爸妈妈洗肾，然后他第4期